找回人缘，假扮朋友和我们聊天，结果但我跟他的聊天记录怎么会在你这个手机啊？没有。跟我聊天的是不是你啊？再讲一遍，不是你啊？是谁？来打电话给他。哎，兄弟你好，他讲你刚刚登他微信是你跟我聊天的。没有，你没登微信是吧？登不上，咋了？哦，没事没事，你听到了吗？OK， 兄弟们，废话不多说，我们直接开始啊！今年的1月20号呢，一个价值499元的 DNF 账号被我们本期的主角睡眠哥给卖了出去。至于为什么叫睡眠哥呢？兄弟们看到后面自然就晓得啦。睡眠哥把号挂上去的时候，还在标题上特地注明了不想玩了。结果到了3月31号啊，这号又给睡眠哥找回去了，客服的电话、短信呢，全都石沉大海。那赔付买家后，在4月24号，我们便直接出发前往睡眠哥的户籍地。到了村子，打听了几户人家之后，虽然没有问到相关信息，但我们发现这村子的狗狗覆盖率有点高哦。呼呼，对于狗狗爱好者来说，真的好幸福耶！你认识这个人吗？你怎么这么凶啊？哪凶么个？我姓的，有姓氏吗？姓我的是姓，都姓。我的这家狗名字。金毛。和可爱的鸡毛一家互动了一会儿后，我们赶紧切换回工作模式，通过搜索睡眠哥预留的手机号加上了微，但对方却表示自己是睡眠哥的同学，自己也联系不上他。行吧，沟通无果，我们便继续来到下一户人家。哎，终于给我们打听到了睡眠哥的行踪。他是哪个队的？这个吧？不就这个吗？这个我就这一排是吧？哎，对，一共就10几户人家是吧？哎，对。大爷和我们说啊，睡眠哥的父母早已离异，睡眠哥本人呢也好久没回村子了，但印象中好像听他家人提过，睡眠哥住在县城里的某小区。我们呢便准备直接去该小区附近打听睡眠哥的行踪。在聊天期间呢，天空下起了雷阵雨，大爷很热心的搬来了椅子，让我们等雨小一些再出发。世上还是好人多呀。雨停了之后，我们作别大爷，立即驱车前往了大爷所说的小区。到了地方后，我们先进了附近的几家网吧打听，但都一无所获。你还能帮我看一下那个在不在这边上网？没有，他不是这边的会员。好，谢谢。于是呢，我们便准备去小区里面继续寻找线索。但这时候，一个路过的阿姨呀，惊鸿一瞥，看到了我们手中睡眠哥的照片，主动喊住了我们。用看盘子，不要对做个精神诚意。这个人好像没有熟哎。没有熟是吧？对，我看到过这里，好像昨天晚上在这里，今天晚上没看满。不是年轻小了是啥？是小奶是吧？他人的头发没有？头发没有？短头发。是短头发吧？就说脸的颜色没有，像的颜色没有。阿姨呀，您来的真是太及时了啊！必须给您比个赞。阿姨表示，虽然不认识睡眠哥，但经常看见他出现在附近的一个路口，我们便立马前往那个路口，向附近的商户打听起了睡眠哥。这个人你在这附近这个路口有见过吗？哎呀，我的电脑还有没有别的照片？你不连了新的你照片？没看过。哎，你看了有印象了，他这个头盔比较有特色。有印象，但是不记得了，因为我绝对是经常在我的国际，对，经常在这过，没耐心排队。哦，这两位老哥也说，经常看到疑似睡眠哥的人从这个路口经过，那说明这个路口一定是最有可能碰到睡眠哥的地方了。那接下来我们要做的只有一件事情，等。2个多小时后啊，远处一辆红色的小摩托缓缓驶来，还没来得及反应，元儿哥直接一声大喝，让那辆摩托靠边停了下来。是怎么了吗？我们把车子停到边上了，我们聊一聊。我的号好久就被盗了，我哪知道？被盗了，这号不是你卖的？不是啊，就你这个号是被人家偷去的，你没有卖过，是这个意思吗？对啊。这个身份证，这个是你吧？这是我。不是你卖的，他怎么有你这身份证呢？啊，我就不知道。
上我们平台都是需要实名认证的，你跟我讲你不知道，反正就是不承认，跟你没有关系是吧？不是，啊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不是说不承认，我真的是不知道。你不知道人家身份信息，我们平台是要人脸识别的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。查一下他这个 QQ 号现在绑定的哪个手机？现在绑定的就是这个号码，收到短信了吗？来验证码，来，呈现验证码，是吗？是不是你手机号码？告诉我。这个手机号码是我一直在用啊。手机号码你一直在用，对吧？对。这个号现在绑的就是这个手机号码。那你告诉我，为什么交易完成之后又绑定了你的手机号？告诉我为什么？那你也不知道，我真不知道，什么都不知道。哦哟，哥们儿的心理素质还挺过硬的，谎话是一个接着一个。在当着我们的面收到验证码后，睡眠哥依旧脸不红心不跳的说：“不知道哎。”哈哈，那钱打给你了，你总不可能不知道吧？卖真不是我卖的，真不是你卖的，哎，真不是我卖的。别人打给你，你知不知道？不知道，别人打给你也不知道。来告诉我，这个支付宝是不是你啊？这个是我，那钱我们打给你了，今年的1月20号，余额提现，是我们打给你的记录呀。还卖了不止一个号啊，找回了几个号？告诉我。没找回啊，我这两个卖的没找回啊。这两个卖的没找回。哎，我自己卖的这两个没找回啊。但是刚刚找到你的第一时间，你为什么说一个号也没有卖过的？这号被人家盗去了呀，我听不懂啊。你这个号找回，是不是想再卖一次？先找回一个看我们来不来找你是吧？不来找你，你把前面出入的所有号全部找回卖掉是吧？我告诉你，你如果胆敢找回3个账号，那就是刑事案件了，懂吗？哎呀，小伙子，不看你支付宝，我们是真不晓得啊！你还买了不止一个号啊！几个号的出售间隔不超过1个月，陈哥立马判断他是打算先找回一个账号试试水，如果没被找上门，就再把前2个一起找回了。到这儿咱也看出来了，这睡眠哥纯是满嘴跑火车啊，嘴里一句真话都没有。这时陈哥又想起了微信上的那个所谓的朋友，你能把你的微信打开我看看聊天记录吗？这不是你吗？不是我。是你是吧？这个微信是我在用。这是不是你？这是前面他跟我讲的，然后让我登上来的。什么前面他讲让你登上来？我前年我不说我出了事吗？那个保顺丰后面出了事情，我找他借了钱，因为还有一笔4300多块钱没有还给他，他怕我故意不还给他。这是不是你的微信？你告诉我。微信是我的。那我跟他的聊天记录怎么会在你这个手机上？没有。你可以看我另外一个手机嘛，我的记录随时都连得通的。这个手机不什么都没有吗？备用的手机，我把完了微信卸载了。你备用手机什么都没有，那怎么可能突然卸载了呢？你如果说正常用这个手机登的话，为什么会卸载？你告诉我。这个备用手机是我爸的，不管是谁的，为什么会卸载？你告诉我。你不讲你那个微信刚刚是你朋友登的吗？打个电话给他。这时候估计睡觉了，电话都没打，你怎么知道他睡觉了呢？我今天还非要找到谁跟我聊天的，好吧？哎，兄弟你好，我刚刚跟他聊天的，他讲你刚刚登他微信是你跟我聊天的。没有，我没登微信。你没登微信是吧？我登不上。你登上他微信？你登不上他微信，确定啊？咋了？哦，没事，我跟他在一起，你听到了吗？有，我是他朋友，玩地下城的朋友，人在我边上哎，那你跟他讲一下子。对，我地下城我不说，我原先我以为号卖了嘛，还人家号在边盗了，我没得这个号，买后一看有空再和你娃再和你相去帮。你刚刚是在等他会不会接电话是吧？没有啊，那不显而易见的吗？他一接就录像了呀，你是不是很惊讶啊？在回家的路上被我们找到了？不是啊，那这个我真没干过呀。怎么没干过呢？绑定在你手机上，你怎么不是你没干过呢？不是你干的，怎么会绑定在你的手机号上？刚刚我们现场核实那个手机号，你收没收到验证码？告诉我，收到了是吧？那不是你干的，是谁干的？但是通过刚刚到现在的表现，你一直在撒谎，不是吗？你当我们好忽悠啊？我们千里迢迢从南京跑过来，先到你老家，又到这里来找你。我们的决心这么大，你觉得我们好忽悠吗？
所有证据我们这边都有，而你从头到尾在撒谎。随着哥们儿撒的谎被咱陈哥一个个戳穿啊，他的话也是越来越少。这时候天空又飘起了雨，但咱睡眠哥已经连躲雨都忘记了。往这边站一站，淋雨。你还把这个记录什么乱七八糟的删掉？卖你也不承认卖的，找回也不承认找回的，是这个意思吗？你说尾号364那个号我确实没卖过，告诉我钱为什么打给你？而且这个钱给你用掉了哦，没话讲了是吧？你好，喂，是由李市长。你好，不好意思，道歉。是哪包间？我不是我们这个有个交易平台，弄过来的，然后就这个人在我们平台卖的这个游戏账号，然后有一个人装手，他现在是不承认卖了这个号，也不承认找回，但是我们这边有证据显示都是他找回的。现在这个 QQ 号他在他手里，把那个他的手标，这是开始然后交给我。来的是2位年轻的阿 Sir 啊，办事很麻利，3两下就把情况了解清楚了，直接把我们带回了派出所，和所长沟通了2句后，咱就直接先进去做笔录了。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的睡眠哥他居然在补觉。玛卡巴卡阿卡瓦卡米卡玛卡，兄弟，你心理素质是真过硬啊！说谎面不改色就算了，在这儿居然也能睡得那么香。最后还是阿 Sir 被他的呼噜声吵到了，才把他喊起来的。起来后啊，他在门口小蹲了一会儿，就被喊进去做笔录了。等我们再见到他的时候啊，哥们儿的小手镯也已经漂漂亮亮的戴起来了。当天晚上呢，阿 Sir 就把行政处罚书送到了我们手中，咱睡眠哥呢也马上就可以享用他的5天小套餐了。想起他和我们交流时连篇的谎话，可能对于他来说，说谎是对于即将到来的惩罚的自我保护。面对错误或失败，一些人会选择说谎来避免承担责任。都全管，不这样也不是说不行的。你不服你就上来，不妨直接来。我不讲了，我在东南亚跟我自由搏击。这位要跟咱们东南亚元哥切磋武艺的，就是咱们今天的找回人员国际哥。今年2月份，他在我们这里出了一个小王账号，20天后找回。咱们客服联系啊，也是毫无回应。那么废话不多说，赔付买家并道歉，外绑处罚。我们踩着风火轮，很快就来到搏击哥的预留地址。啊，可以打不来吗？知道我们干什么？那个房租没要晚一点，房租要晚一点。对，我们这边就公司那边有个律师，他们是有点晚，就今天晚上不行他就。搏击哥上来啊，就跟我们聊房租的事，看来这小日子过得是有点拮据啊。我是房东吗？啊，不是，我不是房东吗？那个什么，我怎么叫有名什么？我好久没玩了，后面我账号给别人了，给别人的给朋友玩去了。然后那个2508，这小子看着头顶尖尖的，脑瓜子转的还挺快。我们一问王者荣耀，马上就说给朋友了。那是给朋友了，一直都在朋友。大概什么时候给他们呢？得有半年多了吧，去年年底我就没玩这个号，我借别人的号。大家注意看他说话时的眼睛，根据沙盘疗法，眼珠右转代表临时组织语言，所以说话时眼神看向右上方，通常意味着对方可能在虚构事实或者说谎。不对吧？这号不卖了。不知道这个号我真不知道，我把密码什么都给他们了。你怎么显示你号在我们平台卖掉了？不是我弄的呀。你弄的啊？你给我钱打给你的。这不是我的。钱为什么打给你的？不知道呀。啊？我也没收到钱呀。没收到钱啊？是这样啊？新观众啊，可能不知道，来我们这里出号是需要实名加人脸识别才可以的，所以他说这种情况根本不成立，所以我们马上调出他的提款账户跟他核实。3月4号，我们拿出他的提现记录给他看，搏击哥就开始翻自己的明细给我们看。搏击哥翻出的明细啊，只有几页，一看就不是常用的。我们马上验证，果然发现并不是同一个号码。155那个155，那个号有什么用啊？不是，你打开我看看吧。你俩没收到这笔钱。是账号。那号不用了呀，不用，我也跟不上了。跟不上了啊。哦，你要知道，我们平台提现是要你主动发起的。那个号我真跟不上，我手机号都不用。那让你
切换一下账号吧，这么紧张干嘛？那我登不上去，我咋切换呀？不是你都没点一下，你激动什么？搏击哥就说号不是他出的，钱也不是他收的，并且收款账户啊也不用了。不是哥们儿，你是不是找回视频看少了？你用这烂理由，你拿我们当小日子骗啊？一直都没玩呢。找回干嘛？不是我找回的呀。那你告诉我谁能找？那你现在随便联系一个，叫他马上找。那我现在联系他们，他们肯定说找不了。搏击哥这小手掐着啤酒肚，昂头信口表无辜的状态啊，也是给我们整笑了。你看这身份证是不是你？是啊。上我们平台注册，我们平台要人脸识别的，知道吗？啊，对，那账号你注册的，7881。那这我是真不知道。不是，注册我们7881账号你也不知道。我就没用那个账号呀。好家伙，师爷真是装糊涂的高手啊！身份证都贴你脸上了，还不是你？无所谓了，你觉得不承认狡辩有没有事了？我账号不在我手上已经很长时间了，而且我现在用的也不是那个号 ，QQ 我也不用了，网址我也不打了。所以呢，跟你卖不卖号有什么关系？不在我手上，我咋卖号呀？我连密码都不知道是啥了，我都登不上去了，我咋卖呀？感觉啊，这小子就是听取了评论区有人科普，哎呀，千万别承认，他们也拿你没办法的这种话。那咱们就看看到底有没有办法。不知道你们说怎么处理吧？回头联系他。你们说怎么处理？我们说怎么处理，你回头联系他啊？那咋整？可能像我妈妈一样，不是吗？啊，不是我，什么都不是我，女朋友，那你跟你朋友核实啊？不合适，你给他打个电话，他就知道他什么小神仙啊，算命啊。搏击哥被我们有理有据对得哑口无言后啊，就低头在那里攒愤怒值。那你们跟我说怎么处理呀？你现在都不承认这个事情，你说怎么？那你说怎么处理呀？你们不承认这个事情，我怎么？就算是他给我弄掉了，我也来处理。那你跟我说怎么说？搏击小胖还挺仁义，虽然不是我干的，但是这个锅我替朋友背了。你现在只要跟我说我怎么处理就行，不要再扯其他的。你跟我说怎么处理，他那边有什么事情你回头找他。你们跟我说怎么处理？怎么处理？你想找回就找回，想处理就处理。那给你打电话是这样处理就这么处理。什么时候给我打电话了呀？我一会给你发。啊？什么短信？好小胖，打算嘴硬到底啊！我们这边几月几号几分几秒给你打过电话都是有记录的，但是你不接呀。打电话你不接，发短信没有吗？没有，之前是发现了，只有私有。那你删掉了，那你怪谁呢？我只能说演技真好。一般我们都是自己先收集证据，方便阿 Sir 处理，但是看他一直嘴硬，索性直接报关。哎，你好，我报一个盗窃案。我们一个游戏账号被人家给收了。报关后，不知道搏击小胖啊是不是心虚，居然主动跟我们解释起来。这号就不在我手里面，一开始。啊，一开始不在，那什么时候在？去年10月份的时候在，11月份的时候在。号码那是什么号码？那是你的兴趣。号码他跟我说他要验证码，我给他了。他跟你讲要验证码啊？你为什么？打电话核实一下，对不对？我们也愿意相信你的说，很简单，对吧？你打个电话给他。没说明白吗？你们跟我说怎么处理就行了。愤怒在积攒。搏击哥突然恼羞成怒，他不会以为自己这样很帅吧？我说了，不是我弄的，你就一个字要你操，然后呢？搏击哥眼看这是赖不掉了，就开始跟我们玩社会上那套，主动要求我们干他。那个叫什么诺的，手上上好的那个别的一个厂那个叫什么诺的？匹诺曹。匹诺曹，对，你就是现实版的匹诺曹。骂我没有用。没有骂你啊，我就说你是匹诺曹，怎么骂你了？你觉得你打不过我吗？难道事实啊？你觉得有问题，你可以直接来。对呀，我来了呀。可以直接干我就行。怎么了？那你不爽干我就不喜欢发火就怎么了？你干我就行。你为什么干你？那不就行了？我跟你干我的，我要正当防卫。我又不会动手，你反驳了，我绝对不会动手。搏击小胖还想激怒我们，让我们动手，咱们身经百战的元哥肯定是不会上当。我想接受一下挑战。你可以直接动手。我动手干嘛？所以说，我觉得我也不会动手，你也不会动手。我觉得我能打过你，我不需要。你觉得你打不过我吗？真的吗？难道事实？那你可以试，绝对不会动手。我都不练，我还手。你不讲了吗？你觉得我打不过你吗？
你觉得你打得过我？对的。就想问一下，那你说什么样的人能干过你？我感觉你好像对自己非常有自信。太久不练了，也不是说不行了。我不讲了，我在东南亚练过自由搏击。真的吗？你在哪练的？在香港练，跟你同房子练来。这个真的吧？但是我们全程都用一样。我们越聊啊，越感觉这搏击哥怎么感觉有点疼啊？虽然一见面就看到他头顶尖尖的，正聊着，阿 Sir 赶到了现场。这里报的警吗？对，我报的警。是哪个？他是当时7881。今天讲的是在你交易500出去了，然后估计来找回来也没赶个时间，是不是这样的？交易的人不是我啊，但是现在这个人朋友我现在也找不到了。哦，是你朋友在网上买的吗？搏击哥面对阿 Sir 还是那套说辞，哎，我有一个朋友。对啊，你给他打个电话。他问你叫号的聊天记录有没有？然后再去怎么看？删掉了，没有看到，什么都没有，钱也没打。那我就跟他说了，是哪个朋友？你打电话我和你核实一下啊。不用了，现在也是那个是你自己搞的，不要玩那个小聪明，现在都是成年人，谁又不是傻子？你是凭着人背，然后你再找个你不是全家。阿 Sir 才不会听搏击哥在这胡言乱语，一眼就看出来他在撒谎。而搏击哥面对阿 Sir 也没有了之前的嚣张，头点呢跟小鸡啄米似的。是你找回了吗？我再问你一遍。在哪里？就在这里啊。就在这里找回了。搏击哥终于立正，承认找回。随后我们要求阿 Sir 公事公办。行了，我们去派出所吧。快承认，跟我来你不承认，非要警官来了你就死。那我们陪你再站1个多小时，行吧？走吧。说走。警官，哪个派出所呀？派出所。跟着阿 Sir，我们很快到达当地衙门。为什么民警到场了你就承认了？但我没有证据证明那些，我只能承认呀。咋办？你这话讲的，好像事情强迫你承认一样。我没有证据证明啊。那你这个还不是你干的喽？刚刚不是讲了吗？就在你住的地方附近上花路上找回的吗？这不你自己承认的吗？谁强迫你承认？这小子到衙门了又改口，还在强词夺理。不是你当阿 Sir 的执法记录仪是摆设啊？随后阿 Sir 安排我们做了笔录，并成功拿到收案回执、行政处罚书。搏击哥因盗窃被行政拘留5天。搏击小胖从头跟我们嘴硬到尾，以为不承认就能把咱们糊弄走，殊不知我们每次上门都是带着十足证据的，最后还是成功喜提小黑屋。好了，这里是7881，咱们下期再见。没得聊，这警察过来啊，200块钱我看他能怎么的，看他妈怎么地是吧？我要不要别再过来？我要不要告诉你？我们两个怎么的？你看到我能怎么的？他咬我啊？我不咬你啊！法治社会啊！法治社会谁能咬得了你啊？找回人员在我们面前大秀拳法，终于成功为自己赢得了蓝马甲一件。兄弟们 ，Hello 啊，我们又来了。开头呢，大家都看到了哈，这次追回之旅的主角啊，看起来还挺爱自娱自乐的，而且形象也颇有特点啊。我们呢就暂且称呼他为万豪哥吧。先简单说明一下情况啊，万豪哥今年3月4号在我们平台卖了一个285块钱的 DNF 手游内测号啊，家人们，这不是纯暴殄天物吗？结果第2天啊，万豪哥就给他找回去了。但是我们给万豪哥打电话的时候，发现他还不是不接电话，而是对手机号进行了呼叫限制。也就是说啊，所有的陌生号码都打不通他的手机。我们当时就判断此人拔式善茬，毕竟咱正常人多多少少用手机收个快递啊，拿个外卖之类的。设置呼叫限制的话，大概率是外面有一屁股事情，捯饬不干净，干脆全屏蔽了。那咱话不多说，赔付完买家直接出发。到了万豪哥的户籍地附近啊，村子的号头是一个比一个乱，而且问路的时候呢，我们发现本来准备指路的村民，在看见万豪哥的照片后，都会改口表示无可奉告。哎，你好，请问一下那个家在哪里啊？好像在这里过去。您看一下这个地盘啊，就人家那个博主追过来，那我不知道啊。这边是不是？你问问他，问问他。好，谢谢。哎，大叔你好，啊不是小哥，看错了。这个小伙子在哪里啊？问这个有的是问这个呢。啊？问起来的，那你点在那边人是吧？
好，你不认识哈？啊，好啊。来来回回问了几十位村民啊，都一无所获。我们便开车前往镇上打听，终于在社区中心问到了万豪哥所在的组别位置。哎，小孩在吃啊？肯定有小孩了，30多岁了。哎，你好，你好，有人吗？你好，有人吗？有人在家吗？哎，有人，里边有人，是吧？妈，你是不是在我们平台卖了游戏账号啊？你怎么的？找他怎么的？说求求你法律。你偷了我们东西，你说我们怎么了？啊，你自己违法在先，你还有理了？是这个意思吗？是哪个？你告诉我 QQ 号。告诉你什么 ？QQ 号啊？告诉你 QQ 号啊？你自己 QQ 号你不知道啊？你卖了几个 QQ 号啊？你自己卖游戏你不知道？是不是你卖的？这不可能卖的啊！这不可能卖，不可能你卖的。有没有卖过？你就说。我们带着证据过来了，你说没卖就没卖啊？那怎么的？现在怎么的？你跟我们去趟派出所呗。你谁呀？跟那些派出所啊？你不去，我们就喊他过来呗。喊呐！好，大家先报警啊！哎，喂，你好，我报个案。什么事情啊？这个当事人在网上盗窃我们的这个游戏账号，然后现在我们找到这个人了，现在在这个。那可啥事？我盗你妹呢！盗窃啊！万豪哥啊，一上来就叫嚣着让我们直接把阿 Sir 喊过来，还说什么这是我的大号，不可能卖的，你谁呀？就跟你去派出所。态度可以说很是强硬啊。在我们报警之后呢，万豪哥和我们又是一顿 battle， 但聊着聊着，万豪哥可能是自知理亏啊，直接红闷了，噌的一下站起来，给我们展示了他的招牌技能。那你说不是盗窃是什么？行嘞，那你们在这等啊，等警察来叫我出来啊！好，等警察来叫你出来，好吧？给我打！敲什么啊？没事，他敲他自己家门。怎么了？你敲人家自己门是吧？啊，那你敲，继续敲啊！等会有本事别跟我们走啊，别跟派出所走。你要不要好好聊聊？有什么聊的？没得聊，叫警察过来啊！200块钱我看他们怎么的，看他妈怎么的，是吧？那我要不要现在过来？我要不要告诉你一声？告诉你我们以往处理的这个事情。好嘞，我下大的。你知不知道？你觉得这个事情到派出所处理是怎么样的？你叫派出所来了，他可能也不是第一次了，你不要。我告诉你，你这2天连家都回不了。你信不信你自己看？行，你信最好。到时候到派出所，我希望你继续保持这样的态度。快点来，行，我那个嘴可以。不要骂人好不好？都是文明人是吧？有事情说事情，对不对？眼看万豪哥的情绪要失控了啊，我们的摄像兄弟呢也是唱起了白脸，尝试安抚万豪哥的情绪。待他稍微冷静下来后，我们便问起他为什么把手机搞了呼叫限制。刚刚在门口也问你要不要跟我们好好聊一聊。你这个东西从头到尾不是我们的责任吧？你聊啊，怎么聊啊？对吧？怎么我们两个过来，听见说行不？全部听见了，全部听见行。那我们两个过来，今天找你聊这个问题，好，对吧？你自己承不承认你自己找回的事实？承认。为什么把我们所有的电话都拉黑呢？拉黑没有？怎么没有拉黑呢？我是全部屏蔽，好不？啊，对呀，那不就全部屏蔽啊？我刚刚打你电话就打不通啊。我是信用卡呀、支付宝啊，一天取款都很多，全部屏蔽。意思你外面还有好多外债是吧？差不多。明白。万豪哥该说不说，挺可爱的啊，还使了个眼色让我们小点声。之后呢，他还试探性的问我们能否不通过阿 Sir， 直接把这事儿私下处理。不是哥们儿，警是你要报的，门也是你锤的，骂也是你骂的，现在孩子没了，知道喂奶了，多少有点不合适了吧？我先大概告诉一下你什么情况，你不是觉得自己这个事情不犯法吗？200多块钱无所谓嘛，账号一找回，对吧？电话一拉黑，以为什么事情没有了，我就拘留几天行不？天高皇帝远了啊！你自己也知道要拘留几天，所以嘛，你怎么的嘛？能死人呐？不能死人啊！你们都就走到这里了，说拦截过来都完了，怎么的呀？对呀，就是过来找你的。所以嘛，拘留几天嘛？就看看你到底是什么样的人找回这个游戏账号啊？看到了，现在看到了。我以为你多狠呢。对呀，我是板呐。问你对呢，你们多牛逼嘞！抖音里面动不动就是到马路上捅人。谁呀？我们哪里有捅人啊？人家捅我们。你们两个怎么的？你看到我能怎么的？你咬我啊？我不咬你啊！法治社会，你敢碰啊？我不敢打你。我们是文明人。谁不是文明人？有是就不是文明人了。我没有说你不是文明人，跟你纹身有什么关系啊？我可没有说你，我说我们是文明人。网上的视频你也看过，对不对？鸡毛嘞，我看你没看，你不看你怎么知道人家捅人呢？
在又一次破防之后啊，万豪哥先是打了个电话，随后便往山头上一坐，直接开启了闭麦模式。在六目相对了10几分钟之后啊，我们的猪猪宝贝接到电话，就先去村口接阿 Sir 了。万豪哥呢，在这方面也算是个体面人啊，他估计也知道得有几天回不了家了，便回屋换了一套体面的战服，跟着我们一起去了村口。好了，妈的，是什么意思？他可能要涨跌，不过他可能要涨跌。 3月4号的时候，把他的一个游戏账号卖到我们公司了。他的一个什么游戏账号？那个 DNF 手游的 DNF 手游的游戏卖给我们之后呢 ，DNF 是叫什么的？对，3月4号卖的，3月5号就把他账号找回去了。他用他自己的话说，他把所有的电话号码全部拉黑了，我们也联系不到他。现在你们是不是在当地报了警啊？没有，没报警。我现在到派出所去，你跟着我一起到派出所去。好的，感谢。前面叫个头吧。简单了解了一下情况后啊，我们便一起去了派出所。到了地方之后呢，阿 Sir 也是先过来问我们能否接受调解，而万豪哥呢也是乖巧的坐在阿 Sir 身后一言不发。不过大家可以把注意力放在我们万豪哥的小表情上面啊，不得不说挺有意思的。这个会搞不着急啊，你们先商量。你们可不可以协商？不愿意协商，我们你不协商，确定了啊？不确定是吧？对。那就行，对吧？就是我们公司跟这个当事人的合同，这是他的订单，这是我们公司客服给他打电话申诉的记录，这是他提供的身份证，这是找回的事实，然后这边是他的订单信息，然后他提现，我们这个证据都很完整的。就这样啊，我们和万豪哥分别做完了笔录后，阿 Sir 结合我们之前的案例，很快就确定了万豪哥的违法事实，还问我们是不是今天就要万豪哥的处罚书。这么效率的吗？之前处理的大部分案件啊，都是要到第2天甚至1个星期后才能拿到处罚决定书，当天能拿到肯定是最好的啦。于是阿 Sir 便带着万豪哥上了警车，我们也跟着阿 Sir 的车子直接到达了办案中心。办案中心的隔壁呢，就是看守所。本以为这是和万豪哥的最后一面啊，结果过了1个多小时来拿行政处罚书的时候，咱惊鸿一瞥，发现我们的万豪哥啊，已经蓝色小马甲穿起来了，估计今天晚上就能直接入住隔壁了。行政处罚书到手，看着上面的拘留5日啊，我们不禁回想起与万豪哥的初遇。没得聊，这就是过来，你要不要给我看我怎么给你？我找你妹，抱歉。OK 了，兄弟们，随着万豪哥的遗憾离场啊，这趟追回之旅呢也就画上句号了。这里是7881，来个下期预告，咱几天后再见。是什么样的找回人员母亲啊，在得知儿子违法后，不仅选择视而不见，还反过来说我们是骗子。你不要找我，跟我无关。游戏上我也不懂。你们真是骗子，真的是骗子，真的是。又是什么样的找回人员心理素质强大到证据都甩脸上了还不承认，态度依旧无比嚣张？你不要跟我说我是不是我找回的，你要胡搅蛮缠的是吗？你把那个记录调出来看，我跟他聊天所有。